谢谢。今天与会的各位媒体记者先生小姐，还有我们的吴益政吴议员，还有张文龙张议员，还有我们一起来到我们现场的各位企业主了还有我们木工班的各位学员，还有老师大家早安，大家好。好。在这边要特别感谢如果不是环保局提供我们这么好的场所，大概这个班要吸引这么多的媒体记者拄啊恁感觉就是很有新鲜感如果不是环保局的一个大力的一个配合，除了环保局这一块在这边我也要特别感谢吴益政吴议员，还有我们的张文龙张议员这个场域的开创的局长尤其咱的张丰总张议员，因为那个时候的环保家具回收回来要单调无所在，后续要怎么处理当时是我们张丰总张议员那时候他是我们环保局局长他担任了大概是台湾省担任最久的局长，因为我两个结就会了，我说丰总你当了8年了，8年多了。这个大概台湾政务官来这边就被当了结果这个然后陈市长就任的时候，他又继续担任环保局长。结果我们两个那个时候他去欧洲考察，你去欧洲考察然后他打电话来，龚照，听说你换位置我说对，我到科委会去。你问他怎么你不是在劳工局当局长的我说没有，那边还有一个新的工作也不错，换新的领域。那也其实我很想去的地方。因为讲坦白一点，我也跟他讲，我说劳工局不够挑，还是去那边会比较舒服一点。结果他感谢吴益政，因为有这个场域是要感谢张丰总，但是会有这个班是吴益政吴议员，因为那时候他在去年的6月份，他办了一个公听会，他一直觉得说环保局这边有这么多的废弃物的东西，如果能够结合劳工局。能够开一个跟以往不同样尤其是高雄市是一个未来的一个优点王国，或者说是一个造船，更需要这些的木工的技术。可以的话，不只是传统的一个技术，更有一些文化的一个创意能够带进来木工。所以我们成立了这个木工创意这个家居班就是希望能够把高雄市环保局这边。所收集回来的废弃物透过一个训练，所以我刚刚要特别感谢吴益政吴议员，因为他办了得成了我们促成了这一班各位在座的今天能够有6个月的一个训练确实也不简单当时有人问说为什么开班好不容易开这个班，学员人数怎么没有这么多？说其实我们是在质不在量。我们是希望能够透过第1期的打出一个口碑你看我们今天不只是陈美娟陈议员也来到我们这边林荣林议员也来到我们这边这么多的关心我们这一个木工创意班，尤其是我们这些媒体的记者，刚一进来哇，一个废弃的东西经过你们的巧手，待会你们还会呈现出来，还会呈现这个一个成果展。最主要的是我们现场来了嘉鸿游艇公司，还有我们的嘉信，还有我们龙洋，还有我们这些的与会的这些企业主他们都来到我们这边，最主要就是要看看你们的技术搞不好你们今天在看完之后，就通知你们明天就上班了。这是一个产训的一个合作，希望能够透过我们这些10位的学员所呈现出来的一个成果。这个成果不是今天结束之后东西放这边，因为我们也想放一江沙头了我们还把这些的成果的东西，我们要放到我们的劳教中心，因为我们有澄清会馆跟思甲会馆，让你们的东西能够呈现在里面，让我们所谓的青年旅馆也好，呈现的是跟别的旅馆不太一样。这些的家具的东西都是我们自己成立的木工班
为了我们里面的一些的木工家具的一个修缮，我们也跟这些学员也讲好，为了他要进驻我们那些，帮我们去处理我们的什么修缮或者说提供更好的一个新的产品，在我们创意的一个木工的一个家具的东西呈现放在我们的呈现跟视讲这一块，让那些背包客来到高雄的时候看到的东西，不是饭店看到那种比较高档的那些物质的东西。钟局长还有我们的同仁同仁，还有所有的媒体，还有今天的学员其实我是非常开心的当初我在当局长的时候，为了想要把这些废弃家具可以再利用其实当时一开始想的并不是说有那么大的野心，可是我后来讨论之后觉得说，应该因为我们高雄其实很少有这样的，可以有一个很完全的一个木工家具，什么东西都有然后可以提供这样的一个场域尤其是我当时也是听说我们游艇业者都在这边，我听说我们游艇业者义务给那个木工会有断层非常需要有这样的训练，所以那时候想说是不是可以把这边所有木工家具，就是所有东西都可以会非常完整，让它变成以后可以一个训练的场域。那时候也非常辛苦这个环保署从了好多的计划，不是只一个单一的计划，是好多的计划，全部都这里要钱，这里要钱，这里要钱，然后把它整成这样的一个场域的那个经费，能够完成，尤其在吴一珍、吴议员在公听会让这个跟他将来是不是可以创造出很多几个甚至是有设计概念的这样的所谓的木工不能讲木工，已经是这个艺术家其实是一个非常好的。那刚刚我看了其实蛮感动的，而且看到那样的作品真的是感谢我们劳工局然后呢感谢所有议员大家支持鞭策能够让以前起了头，现在是有这样的那我相信说很多那个企业主都在这里看到这样的成品，这些人应该马上就雇佣了对，也在这里谢谢大家，也祝这整个成果发表成功，谢谢。谢谢张议员。那接下来我们请吴议政吴议员来为我们致辞几句话。局长，还有环保局主秘，还有劳工娱乐教育中心陈雪妮陈主任还有各位，还有这个我们劳工局跟环保局在巨大工厂的所有各位同仁首先谢谢你们因为你们的促成让我们张丰腾的起心动念的所谓的立案，其实只要那个方向对，后面会长出很多有趣的结果。也许一开始不是预期，可是那个方向跟那个价值一开始是对的时候，我们就等着后人大家一直来发拢，来一直支持那我们我觉得这个班会成功，最主要是真的是劳工局局长对我们议会坦白讲，只要提出好的正面的建议，他都愿意去尝试我们在这条讲东西谁安息就是他提一提的，觉得有道理，有这个尝试，我们就去改变。所以劳工局是一个非常传统，在高雄是一个我们讲非常传统，传统是很中性的字眼就是比较保守，比较保守要改变并不那么容易那他都愿意尝试。那最主要环保局在张丰腾局长，还有主秘，还有我们局长，还有各位同仁因为这些改情况，我哋监管公共会较不爱插理我觉得组长各位股长，还有很多在座，还有吴启茂，还有很多环保局、劳工局的同仁，也是传统的公务人员，他们也愿意来一起接受这样的一个长期的挑战我觉得真的是要庆幸高雄有这么多好的人在这里出现。局长还有我们张主秘，还有我们陈主任，还有我们议会的各位同仁各位媒体先生小姐，各位好像很多业者了还有我们各位学员，今天最有成就的我们各位同学大家午安，大家好。
刚刚听到局长，听到我们2位议员同仁在讲哈，其实真的，我刚刚开会之前还跟我们张议员在另外一个场合有碰到，就特别提到哈，真的要感谢我们张国能议员哈，先感谢高霞姐哈，他发起的啦。虽然我们都是好同事，当时他是环保局的局长哈，其实他出了这样一个 idea 哈，然后能够延伸到后面这样子，也要感谢我们劳工局跟环保局延续了这样的一个课程哈，让我们从可以说是化朽木为神奇，然后这是让我感受最深的哈。那其实报会的一个家具。其实在原本报会的家具，事实上对我们是一个环境上的一个污染，但是我们能够把这样的一个污染化成一个更神奇的东西出来，而且能够借由这样的一个神奇里面培训一些我们的专业人才哈，在技能上，然后或是在专业上都能够把它能够更神奇化，然后能够大家谁有专长，然后能够发挥，然后将来这个也是一个不仅是把旧有的东西变成更新的东西以外，还能够培训一些人才出来。我们局长，还有我们的主秘哈，还有我们的主任哈，还有议会的各位好同事哈今天还有我们很多的业者哈，还有今天木工班哈最杰出的所有的结业的同学哈，大家早安，大家好。谢谢我们媒体朋友哈。其实刚局长哈特别拜托大家这个有关我们今天这个木工创意的一个结训成果哈，一定要做一个非常有深度的报道，因为我觉得哈这个未来的整个工作机会里面哈，除了创意之外，我们如果能够整合未来的整个环保的一个资源哈。我相信这个是在就业机会里头能够突出自己的特色很重要的一点哈。那所以我们未来在找工作的时候呢，其实有时候呢，这个伯乐哈跟千里马之间哈，也要找到这个特色的这个技艺哈。所以我希望未来我们不仅是有木工班啦哈，将来也许还有其他技艺跟我们的资源回收和环保相关的一个整合的一个相关的一个班级哈。那这个呢，其实也让我们的有专长的一些工作者哈，能够再创他人生里头的这个记忆的更应该说第二春啦哈。那有更好的记忆，然后他又能够有特色呢，我相信他在职场上哈也会是受到这个老板欢迎，而且是会被老板喜爱的工作者哈。那我想挥挥手，感谢您新生发造船股份有限公司黄一鸣总经理，帮我挥挥手，感谢嘉宏游艇股份有限公司庄明辽副总经理，谢谢嘉信游艇股份有限公司龚俊豪总经理，谢谢龙阳游艇工业陈人事主任陈主任，感谢您。正和游艇公司熊总经理以及张工程师也在场谢谢。那我们还有几位的来宾还在路上因为这边比较难找。那我们的如何把一个抽象的概念完成？那其实我的灵感来源多半来自生活记忆和旅游的经验。那经过学习4个月很密集的训练之后，我做了这2件作品，一个是榻榻米的椅子和一个3层的柜子。那这个榻榻米的椅子，其实灵感来源是有一次是去台南旅行的时候，发现一家70年的老店，那就买了一件榻榻米回来，然后跟老师讨论一下结构上的问题，那很顺利的就把这椅子完成了。那在椅面的部分，我是用一个椅框将榻榻米镶进去。然后在木材的方面呢，是使用回收的课桌椅的木材。那其实这样子的概念跟我使用榻榻米的概念是一样的，都是使用旧有的生活的器物，那经过我自己的语言再把它表现出来。那在整体造型方面上呢，因为希望这2个材质的结合是很和谐，那又可以互相衬托的，所以就设计出这样比较简单大方的造型。在接下来这3层柜，它总共高150公分。那我是利用水平线和垂直线条的方式交错，那希望可以营造一些视觉上不一样的效果。我是陈柏年。那
因缘际会哈，第一次接触或者是说看到木工这个东西，是在一个有线电视的频道上，全能住宅改造网，这是日本人做的影片。那其实我会觉得，其实我们台湾人并不比人家差。好，那在木作的环境里面，也是因为家庭的需求，老婆有要求，女儿有需求，那我开始经历我自己的木工生涯的第一步。怎么办呢？找网络想办法。我自己找木板，这是比较早期我自己在家里，其实也不算木工，因为我们接触木工之后，其实佑明老师教导给我们的是很传统的榫接，没有钉子你看不到。其实你看到的这个东西是我自己的作品，那它是用螺丝钉锁的，实在是还可以啦。那老师教给我们的东西是很传统的，很技术性的。那我希望，在这个木质的纹理里面，我们可以感受到它的温存，与那种醇厚的感觉。那做了木工以后呢，可以让一个人的心情沉淀，那会非常的专注。我非常热爱我现在的这个工作，因为它让我觉得我很幸福，更期待我也能够将我幸福的感觉，透过我手做的家具或者是木工作品，能够传达给每一个人。那影片上看到的是，大概一部分的作品，从没有到有，都是老师亲自指导。在我们的专业领域之下，